对他咳嗽的话就，从12月中旬新冠阳了之后，一直到现在，就只有3天没咳。吃了头孢类的，或者是中药我也吃了，就是因为我们这边，我也确实没遇到比较好的中医大夫，然后就也有贴的，但是效果不明显，也有见太理想啊，效果不明显。他就一直早上一起来就是一咳就是他就是先呕嘛，呕了之后就咳，每天早上先呕再咳。你这个咳嗽完全是跟脾胃有关系的，是肠胃的问题。明明3、5剂中药就能止咳，我在临床上就见到太多孩子咳嗽几个月、咳嗽半年甚至1年都没有好的，家长很焦虑。其实作为中医来说，我也很痛心。我也分析了一下，大概有以下这几个原因。第一点就是家长不相信中医，认为中医是慢郎中，而且中医治不好疾病。第二点就是家长带孩子看中医，但吃了中药没效果，这个主要是方不对症所导致的。第三个，现在很多医院的用药基本上都是南辕北辙的，很多都是寒性咳嗽所引起来的，而在医院里面主要是以打针、抗生素、雾化为主，都是一些寒凉性质的药物，会导致小孩子咳嗽反反复复，好一段时间又开始复咳。小孩子咳嗽的问题关键在于辨证准确，如果辨证精准的话，抓住病机，3、5剂就能止咳。小孩子咳嗽止住之后，咳久了会损伤小孩子的正气，所以要调理脾胃，大概调理半个月左右脾胃，恢复小孩子一个正常功能，恢复小孩子一个正气，小孩子咳嗽就能断根，就不会反反复复。